哪里？没有，他走哪里？395这两。载猪啊，3只猪。那个船也是啊，3个3只猪。他实在比你中指好了，他跟智慧讲话了。还好，我救了你呀！不要一直在我们100面前投诉我，救了他一命啊！谁都不开，谁都保住我。国家地理就是，国家地理就是胆盘了。OK。来海滨的人啊！哦，他们来不是来海边，是来装点榴莲的。还是你来这边比较好，这边有鱼在喊。让我来这边教。OK， 好。干嘛呀？多了，还没跟到。我看到啊。会大只吗？那里？对呀。金巴罗。啊？金巴罗啊？我怕鱼是什么鱼？海呀，海呀。海呀，这个是海进来的。
所以我跟他讲，他自己跑到现在落赛嘛，那个是。哦，赢了，赢了！他比你还高兴哎。Let's go！ 哇，回来了啊！啊，玩海回来了！哇，它是用绳子做的吧？因为这边啊，对，要绳子。lemon grass， 哎，你们要 lemon grass 的水吗？啊，会，要不要喝 lemon grass 的水？把笔芯放在你的水里面 ，lemon grass。丽丽是叫什么？那个是蓝鼠，这边啊！哎，刚刚就是走那条路。刚才隔壁我带我们走那边呢，然后现在要走这边呢。没有。真的，刚才走那边，我们一直去等公司这边的。阿柳，这边讲这边。然后带我们走那边的，然后来我们进去，他跟在进。来，师傅。真的是棉花的哎，丽丽啊，我在我一看到，可能它因为它长这个是小狗的毛是吗？它长得很慢，很像小狗的毛啊，所以不可以拿来不符合经济效益啊。所以好像人家可是你看上面这么多哎，可是。要眼神交流啊！哇！这种人过来才来哇！可以不敢这样面前。
最好是拿来讲啊，两个时候是啊，电话开门都全部在那边了，他这样讲，讲啊，他有讲，而且我跟他讲，我第一次在那种喊到电话跟他然后我没有力。哎，这个我没看到。丽丽啦，丽丽啊，丽丽掉了，刚刚选丽丽，讲话讲不然了嘞，他突然。也掉哈，是不是我们捡到一个？我们这么巧啊看到，哎呀，这个肯定是丽丽的。谢谢谢谢，你有风凉啊。哦，哎，你的 rubbish 还在这里。rubbish 没有掉，不掉掉的掉，那有垃圾桶啊？那边有啊，那边有垃圾桶。芥蘭權能豆腐，你哋係做這些豬肉搞啊？那就叫人丢水还是吧？他说他问我他们为什么会脚这样这么大的重？他叫什么叫他？所以我就给他看。兩上面都黑豆，有啊，就要可以做一个土肉，一个蛋，一个豆腐，一个菜。